大考验马上登场。我们现在现场看到的是我们的记忆达人王鼎琦，还有他的高材生，他的最得力的学生叫做国小5年级的吴玉豪。好，吴玉豪，请问你学这个记忆已经学多久了1个月多。才1个月多啊！1个月多就能够开发成这样，请问这是什么样的一个课程 OK， 我们基本上对于这国小2、3年级到60、70岁的人都可以接受这种图像式的做右脑的全脑的训练课程。对，所以这个叫做什么全脑开发？对对对。那请问像我们这种濒临这种中年的人哈，都会然后这类的话，一豆来困没给，会丧失很多的记忆。是，我们来学这种全脑开发，对我们这些人有没有帮助？有很大的帮助，不管是年纪60、70岁的人，或者是现在大概只有10岁的人，都有很大的帮助。比如说你在生活上，你要记很多的大量资料，比如说像我们现在有100个人或是50个人跟你交换名片，我们往往都会忘记他们的名字，对不对？你收到名片的时候，对你都忘记他叫什么名字。一桌的人嘛，我们就记得叫姓陈那个姓李的，不过他们一换了位置你就忘了。对。可是学了这个就不会忘，只要基础训练都可以。是。那像小朋友哈，你是怎么去接触到这个记忆的这样的课程？你怎么会想要来学习这个？我一开始是很不愿意来的。哎呦，被爸爸妈妈逼着的是吗？对，是谁逼你来的？妈妈。哎呀，那结果后来你为什么又接受的？后来就是听了课也没什么感觉，可是上完几天的课程以后，我觉得很有趣，所以我就跟妈妈说我还想要来。我们先来示范一下今天我们要玩的游戏到底怎么玩。但是当然我们题目不能先让我们的同学看到啊。所以小朋友你要不要先转过去来面壁啊？我们要先给大家先解释一下啊。你们不要偷告诉他，我们来告诉来。好，现在可以先把这张先撕掉。好，现在大家看的不要把数字讲出来哈。我们有看到横的部分，横的字母，还有看到直的数目字。那我们待会儿可以考他，怎么考呢？先让他看一阵子以后，对，我们不需用看的就好，我们不必念给他，不用，他自己也不用念出来。对。他专心看完以后，我们比如说我们要第几行的。第几个字母的都可以这样考，这么难，正着背、倒着背、抽着背，这里面总共28个数字哦。对，还可以正着背、倒着背哦。我们来试试。那请问他大部分要放多少时间来看，他才可以？大概半年，3到5分钟的时间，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就来请我们的吴亦豪来限时，来，计时开始。开始在背，他表情非常的严肃。在时间结束之后，主持人将以行列所交集的数字来抽问小神童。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，小神童他有办法将28个棋盘数字按照位置都把它记下来吗？咱们看下去您就知道喽。可以了吗？好，可以，好，勉强可以。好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哈，我们就开始来问了哈。来，请问啊，我来考第一题啊。5B 是多少？6，答对了。好，继续。他没有拿。拿麦克风哈。3B。3。好厉害。好，我再来考一个哦。好。2C。4，厉害，好，再来4D， 3，哇，实在是太厉害，掌声鼓励过来，然后还要左四是什么意思啊？就金库要左右啊，转那个轮子，然后左哈，然后这个这个号码，然后这个，然后就照这样子哈。我们让他们看清楚以后，然后我们要问他的时候，老师，我们要问他的时候，是不是？请问我们要讲第一组密码，第一组或者第5组是什么？或是第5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就总共6组哈。好，请过来。好，这个比原来的金库密码还要难，非常困难。原来的只要把那个顺序背好就好了。更困难。预备，开始。好。这一次的挑战可是更具高难度喽！除了要一连串的数字之外，还要掺杂各方向的变化。咱们的小神童和阿金是否还能轻而易举的记下来呢？结果马上就会揭晓喽！我们现在就开始，请2位都转过去。好，
好，我先考阿金哈。谢丽金，第4组的金库密码是1、2、3、4、9。4910，差一个字，然后转哪里？啊，然后要左还是右？4910左右左，好，4910左的4784。4910左4，好，我们听听小朋友第4组密码。小朋友第4组密码是什么？7910左是的，一样。一个是4910左4，是7910，我刚刚讲错了，7910，来不及了吧？正确答案就是7910左4。好，我们再来，这一次由吴义豪开始啊，第2组。9385右7，好9637左4，一样的方法，不过现在这个更难喽，因为它有50组的名词哦，50，所以你们必须要记住它的数字，在那个数字的下面到底是哪一个名词？好，所以你们先准备好，你先准备好。50个，我可不可以先回家睡觉？试试看嘛，你们先一起看，来，先转过来，先转过来一起看啊，预备。开始 ！Oh my god， 这怎么可能？哎呦，我的名字也在里面呢。对，你必须要照顺序。那我可以记住我自己这一组，对，我还可以记住虫虫那一组。金刚，你这13呢？阿尼阿喂，吴同学要将50组凌乱的名词按照顺序给记下来，而且还可以倒背如流，这敢不可能嘞！在最后的10秒钟，吴同学可以挑战成功吗？咱们一起看下去，您就知道喽。7、6、5、4、快速阅览3、2、1，好，可以了吗？恐怖的事情即将发生，请我们的同学哈，从1开始顺背。来，你哈，预备开始。打火机、白冰冰、花瓶、安全帽、电风扇、脏话、垃圾车、电灯泡、手表，不，电灯泡再来是眼镜、口香糖、泡温泉、报纸、金刚、球鞋、学校、牙齿、直升机、彩色笔、照相机、窗户、马铃薯、史努比、华视、电脑、吐司、百货公司、手表、火车站、老师、迷你裙、钥匙圈、电梯、自动铅笔、长虫胜、台南、水饺、皮卡丘、西瓜、胡椒粉、脚踏车、躲避球、铅笔盒、橡皮擦、汉堡、外套。46个喽，最后5个。45个了。毛巾、潜水艇、作文簿、电视机、玫瑰花。好厉害哦！哎，吴宇豪，让我抱一下。好厉害啊！从头到尾阿金一直在后面鬼鬼祟祟，也不知道干嘛。各位，先让阿金，先让阿金，阿金，刚刚他在念的时候已经看很久了。对，我看很久了。请转过去，转过去，华丽哈，也顺念哈。阿金姐加油！顺念哦，阿金哈，加油，预备，开始，加油，念到8就好了。开始，看你能念到多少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多看第一个。好，打火机，预备。好打火机，白冰冰，好，不能再转回来，转过来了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
打白花就是打火机，白冰冰，花瓶，好，打白花，然后电炮眼，电炮眼，他都先记第一个字。对，我都只是记第一个，然但是你跳后在后面。过了3个了耶。哎，打白花啊，什么电盖，什么电盖，已经很棒了，好不好？没有，我都是念第一个，然后在后面就好。这是智慧组的冠军，这是智障组的冠军。等一下，这个智慧组的哈，不能这样就算了。刚刚是正背，我们再来个倒背，好不好？人家说倒背如流，什么叫倒背如流？再给我1个钟头时间，我一定可以，半个钟头啦。没那么多时间。下礼拜我们对不起，录完影你留下来。好厉害哦！武艺好，开始从50开始背到1，可以吗？可以好。好，预来，我们备，现场看开。始。玫瑰花，电视机，作文簿，潜水艇，毛巾，外套，汉堡，橡皮擦，铅笔盒，躲避球，脚踏车，胡椒粉，西瓜，皮卡丘，水饺，台南，唐崇盛，自动铅笔，电梯，钥匙圈，迷你裙，老师，火车站，手表，百货公司，吐司，电脑，华视，史努比，马铃薯。最后20个。窗户、照相机、彩色笔、直升机、牙齿、学校、球鞋、金刚、报纸、泡温泉、口香糖、眼镜、电灯泡、垃圾车、脏话、电风扇、安全帽、花瓶、白冰冰，最后一个，打火机。恭喜完全答对。等一下，还没完呢，来抽查天哪天哪23号，23号，华视、霍克来，28号，火车站、 38号，西瓜、哇，45号，天哪！外套。记这个要干嘛？多厉害了！哎呦，人的脑这么有限，这是我真的很棒。天哪！问一下手，我要把你的智慧型传给我。他才学1个月就有办法记这么多。我真的觉得那是天分。老师的话不就更厉害？老师，我是不是如果给你背一个那老师应该台北市的地址？现在都会背了吗？对，我要是背一个台北市的地址，你是不是有办老法把里师一定很面住户的容易，比如姓名念出来说我们？把那个什么10个什么收费站呐，或者加油站呐，给你看一下，你马上可以背下来，那个应该对不对？很厉害。其实我比较想说，像刚刚就有人说，哎，为什么背这个干什么？如果你把它想成这是50个明天老师要考的50个历史的案件，对如果你把它想成50个明天你要做的事情，50个你要演讲的内容，哎， 50个你待会要会议记录的报告，对呀。 50篇50个短文。刚刚史马克说他50个以前的老婆这样。而且像这样子的，你去上班很容易升迁，因为你就在写 proposal 的时候啊，还要写给老板看，不用，你直接在黑板上说，就是这个，我有50个提案来，叭就写下来了。嗯，对啊太厉害了，各位亲爱的朋友，我们给这位今天的状元哈，算状元哦。对对对。刚才我们有心算的老师，我们大状元有记忆达人，我们谢谢王鼎琦以及吴亦豪同学。太厉害了。